北京时间10月7日，曼联在2球落后的情况下，上演惊天大逆转，补时绝杀3-2击败纽卡斯尔，终结各项赛事的4场不胜。赛后，曼联主帅莫里尼奥接受了媒体的采访，赢球之后的狂人没有令人失望的在吐金句，穆帅一句都怪我，意味深长。莫里尼奥说出的最有意思的金句，莫过于这一句。当被记者问到这场比赛的胜利是否会让他的未来不再受到下课传闻的影响时，穆帅回应道：我今晚要去伦敦，如果明天伦敦下雨的话，那是我的错；如果英国脱欧出现问题，那也是我的错。回到比赛本身，谈及这场3球大逆转，莫里尼奥认为原因不在替补球员们的神奇，而在于球员们在为曼联而战。他表示，不是替补，是精神、欲望和责任。就像我过去常说的，没人是重要的，只有俱乐部是重要的，无关我，无关球员，关乎俱乐部。下半场球员们付出了所有，没有给多可以奉献的了。曼联开场10分钟就丢2球，穆帅指出问题所在：我55岁了，第一次在足坛看到狩猎者，我55了，我很成熟，我能应对，能处之泰然。而我认为一些孩子们，尽管不是被猎者，他们无法应对，他们开始比赛的方式是恐慌的。每次有球进入我们禁区，我都以为我们要进乌龙球了，这对他们不容易，对我也是。但生活就是由经验组成的，一些是新的，一些似曾相识，但这是新的。它不只令我成为一个更好的教练，还令我成为一个更好的人。开局0-2的落后让穆帅暴怒，上半场曼联表现糟糕。半场休息时，穆帅在更衣室里说了什么？他透露道，半场我们有了一次很好的沟通，我们没有彼此承诺我们要赢得比赛，因为我们无法承诺，我们彼此承诺要付出所有，无所畏惧，没有压力，只有付出所有的压力。他们当然倾尽所有，我不想说我们是幸运的，因为我们为此而奋战。我认为孩子配得上胜利，但即便是比赛以2-2收场，我们没有打入绝杀，这种感觉依然是积极的感觉。莫里尼奥还感谢了曼联球迷，球迷们在高唱我的名字，我吃惊了，我不想要这个，一切都关乎俱乐部，他们对球员来说是伟大的。我过去说过，在安菲尔德4-0击败利物浦，我被那些球迷们所震惊，但主场0-2输球后，他们依然为我歌唱，他们真令人吃惊，我为他们和球员们感到高兴。那周